好，这是小当当，这是前些天我姐在网上买的百香果，然后她自己家没有冰箱，打算让我帮她做一下，然后冷藏3天才能喝。这百香果都卖了好些天了，都有点黏了，可能里头应该不易坏。做这个可简单，就需要百香果，然后柠檬、蜂蜜，不用买太多柠檬，买两个就可以了。你玩这个蜜蜂罐小，我先进它这种哭出来可厉害了，给它做。不是什么，坐这儿，嗯，还是坐这儿对。那弄一下。看它这样，都熟过了，这个是，里头水都快蒸发了。想挖到一个小碗里。切啥？尝一个啊，这个尝尝甜不甜？这不是酸的吗？应该甜吧。可酸，我不吃了。太酸了，怪不得得放蜂蜜，柠檬他俩都简直了，一哄喝。昨天俺奶说不用用蜂蜜，叫我给他煮了，煮出来都不用喝切死我了，柠檬！柠檬切的剩1/3的时候都没有法下刀，也不知道大家都咋切的。然后铺一层柠檬，为啥我真黑色呀？上一层百香果，在那剥走一半，哟，这个罐儿得卖给他吧？哎，你剥有啥功效？没败吧？反正我喝这些茶没有见过败一顿。能装完吗？能。没有想到百香果用完了那些，我感觉还能煮2顿。哎呦，俺装太满了。
中了。哎呦，捞出来一片，这样捞出来两个泡泡，跟这些泡合了来，让我挖出来。行了。完美，真棒！什么都香了，俺做好了啊，搁冰箱里冷藏三天都可以喝了。搁里冷藏三天。